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科幻迷布马，今天呢为大家安利燕麦工作室的又一部短片《核子异种》。在不远的未来，北极忽然有大规模的小行星坠落，人们发现小行星里面金属丰富，便冒险去开采。只是他们没有想到呢，这片陨石里面竟有一种光形态的外星生物，它们寄生人类，并利用人类的肢体组合成了一种叫核子异种的怪物。以上就是故事的由来。短片开始在北极圈的一个开采基地里面，这里曾有98名员工，其中96人已经死亡，肢体也成了怪物的一部分。现在幸存者只剩2人，就是女主角范宁和她的长官。这两人仿佛刚逃生归来，长官即使双目失明，仍争分夺秒地往嘴里补充食物，而范宁呢，则趁此机会汇报起基地的储备，食物只够吃一天，饮水更是已经用尽。长官听后立刻命令范宁喝掉仅剩的水，然而范宁却并不想喝，因为他是个仿生人，而且深受洗脑，他总觉得长官的命才是命，自己就是为此而生的。长官被这种思想气得火冒三丈，再次强硬命令他吃东西。两个人边吃呢，边商量起未来的出路。长官认为这里的食物耗尽，不能再待了，但主矿区有个更大的避难所，那里的厨房有大量食物，两人可以在那儿待到救援来临。这个方案让范宁非常不安，因为他知道怪物就在主避难所的附近。然而事到如今呢，硬刚怪物已经是唯一的出路了。接下来长官便教导范宁如何使用步枪和手枪。这把手枪是长官平时佩戴的，里面有优质的爆炸子弹，也许比步枪还要强一些。不料呢，长官刚讲完这些，突然痛苦地蜷缩起来，原来他也被光形态的外星生物寄生了，此刻那道光呢，正在他的体内闪烁。痛苦暂时消失之后，长官明白了一切，原来灾难最初就是光形态生物寄生并且控制了少数人类，这些人残杀同类，把尸体拼凑成一个巨型怪物，还切开陨石，把更多的光形态生物散播了出来。长官就是那时见到的光形态生物，他当时呢就觉得不妙，自挖了双眼，可惜已经太迟了。长官说完呢，两人都沉浸在恐惧里面无法自拔，最后还是警报声把他们拉回现实，两人连忙带上枪开始向主避难所转移。他们戴上面罩，在北极的风雪中蹒跚几百米后，终于来到了主避难所门前。长官用自己的指纹打开了大门，怪物呢也很快发现了他们，紧紧跟了上来。虽然大门已经再次锁上了，不过怪物有死去的96名员工的手指，他挨个尝试之后很快便开门追了上来。范宁被这巨大怪物深深地震撼了，疯狂打光了步枪里的2个弹夹，然而怪物还是不动如山。两人见状只能逃跑，很快就到了此前所提到的那个厨房，可这里的门栓如此简陋，真的能挡住怪物吗？其实长官根本就没想守着这里，他知道自己被寄生严重，必死无疑，想在死前揭露范宁的真实身份。原来呢，范宁根本不是仿生人，因为真正的仿生人过于昂贵，公司为了省钱，只是打着仿生人的幌子，背地里面拐骗孤儿来培养，而范宁就是2周大的时候被拐来的。长官怕范宁不信，还补充说范宁未来的使命是深入开采小行星，最终被里面的毒气毒死，但真正的仿生人根本不会死于毒气。长官说完呢，便命令范宁离开，让他把这里的一切真相告诉世人，而他自己会留在这里拖住怪物。为了防止范宁没有权限开指纹门，他还把自己的手指切下送了出去。两人刚说完呢，怪物便破门而入了，长官牺牲自己吸引了怪物，而范宁则趁机坐电梯逃走。然而当怪物吸收长官之后，就读取了他的意识，所以他也知道了范宁要从哪里逃，一路尾随不断。这一路上范宁紧张的喘息声让人很有代入感。最后范宁终于逃到了出口大门，可这时长官的指纹居然失效了。眼看怪物越来越近，范宁绝望地打空了手枪里的所有子弹，不料呢，这下怪物居然应声倒地，看来爆炸子弹果然要更厉害一点。接下来呢，范宁看着紧闭的大门，又看着倒地不起的怪物，冒出了一个大胆的想法。他拿斧子砍断了怪物的一只手臂，把它当成钥匙串，开始挨个试错。这种买彩票式的行为居然还真的成功了。然而没多久，怪物也再次醒来，开始咆哮着重击大门。虽然短片到这儿就结束了，不过范宁和怪物的追杀才刚刚开始。毕竟嘛，怪物有那么多的指纹，追上来只是分分钟的事情。只是要想知道后续如何，就只能期待燕麦工作室的续集了。最后呢，给新伙伴们再次安利一下燕麦工作室。之前呢，我曾解说过他们的《拉卡》《亚当》和2部《上帝》系列的短片，每一部不论是情节还是画面都非常的棒。那下期呢，我还会找找他们更多的优质短片继续推荐给大家。那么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科幻 fans， 咱们下期再见。